講咗句啫嘛，一開頭講咗句話，即係政府，因為政府係令到你哋輸，我表示致歉，就係咁樣，就係咁一句嘅啫，就冇其他嘅動作或者表示嚇。一來彌補唔到我哋嘅傷痛啊同挫敗啦，二來咧亦都係覺得佢嘅誠意係不足，因為我哋有參選人。是被禁锢几个钟，多过写字楼被打烂、纵火，啲候选人都唔敢出街去派单张，家人被起底，对手啊冇喎，嗰位党员系元朗嘅，其实佢表现地区工作好好，已经做咗两届噶啦，咁佢咧就话七二一事件咧睇住嗰啲暴力，吓、咁当然收到好多市民投诉啦，对于认为警方处理得唔好啦。佢都睇住何君瑤嘅寫字樓被破壞，就喺佢嘅寫字樓附近，佢同佢助手都驚到乜嘢咁嚇，抱頭痛哭，匿埋抱頭痛哭。咁佢覺得咧，佢唔可以繼續參選，佢唔想再做議員啦。佢瘦咗十幾磅，甚至要睇精神科醫生。咁佢就退黨。咁我啊約佢傾偈，咁佢只係約我去一個屯門好。佢點會罷手呢？我唔認為政府係答應任何一個所謂五大訴求可以平息呢場風波，唔認為。如果你要查整個修例風波咁複雜，背後咩人策劃呢？係根本查唔到嘅。啲資金邊度來源咧？武器點樣運進嚟咧？同境外組織有乜聯繫咧？呢啲係你要有一個龐大嘅執法部門至查得到嘅。不是说一个法官加一个社会知名人士就查到的，所以呢就是市民应该明白这个独立调查委员会呢是你看香港法例86章，即是一个很旧的机制，是不能够解决今日的问题，而且我们社会那么多问题根本不应该纠缠这个委员会啊。如果目标是报仇，因为你打了我几下，我顺条气不顺是没有意思的，我们社会应该向前走嘛。财委会呢是扰攘一番之后呢都会批一些民生的议题，譬如说四个医院的扩建批了，一些工程我们批了，其他呢未来几个月政府都不会有很多施政的新的措施提出来，有争议性的呢明日大屿撥款我想都不用旨意啦，是吧？那就这个空置税我看会胎死腹中啦，甚至那些垃圾收费啊禁电子烟啊都未必能够通过。